吃太阳的，我要炸鱼肉，这能凉嘞。哎，这出来。咱这儿小小，这样咱们多。你看没啥都冻成了。他们说让我过实验把羊肉带上。羊肉还你这，都是的。给到，我成天天不要。正好不上顿，正好上顿，正好就买的不是了。跟那个，跟那个。咱们这样，那刚才都整，上顿都开始漏粉条了。知道吧？结冰冰的时候才能漏粉条。你看我看那卖粉条，厂里面卖粉条。看那今天热天的。蒸上，有人蒸过来。还有人家那会儿，人家搁那会儿，那大工厂我在那看看人家大工厂，就热天的时候，出来人家小吃不冰条的，这些都是。那我要更快了。这是羊肉压的粉条。分一几万。这个手三七啊。对，现在没开始，天冷的时候才行，知道吧？都是早上起来有淋冰的时候才行。早来的是，卖也是卖的，这个有点，咋样？我就我要不要？我说我不要。这不多。吃嘛？吃点饭。对，人家儿子搁那儿家里人就是大后期。人家都是那会儿几岁，不肉呢。那叫啊！对，又是你妈又是饺子。赶紧也趁热吃。不是，有点汤，然后加饺子吃。放不下我一人了呢，一会儿就坐着了。羊肉萝卜。老王河都有，上菜园也有。哎呀，我那不知道过年吃的上不？还得牌子长。说你那不摘，我那点儿卖。过年不给屋里上。过年你不给屋里。还不到。搁里不没。没啥也没吃嘞。这几天哟，我们这都有。饺子，昨天晚上的汤，粉条汤、肉汤。饺子、米饭、鸭肉。要不要？我得加，趁热加着吃。再吃完。不是吗？不吃啊，一点不吃，你吃呢？又不多。这个羊肉不是吗？羊肉饺子。肉熟。老骨头。喝点的汤怪难喝。这不是我做的，他们做和他们做的。
我都没查数。二这儿，韭菜，韭菜不好。啊，韭菜，韭菜是吧？先好点这儿，再搁上。挂门是今天啊，门儿有点高了。那个温度一会儿温度又高的。这样没打开。这样没打开。多少山见着咱也不多少。长一着。嘿。回去看节奏吧。我五姨，我五奶，我小奶，还有杨文儿爸爸，杨文儿。天气来的都是还是下雨了你。上面在门上。都是门上的。菜这个打米的在那吃干。在这后头吃点菜。理解。哎呀，我是不是在这个屋里出声呢？你咋不说？是嘞。我估计你就在那个屋里。啊。真没有，我都在那个屋里，在那儿出生的。你说是不是我的房子？门在这儿哈。搁这边。这还今天收这个。这开手这，已经手这提出来了，天天放不出来。之前在这儿还有商店，这个房子。天天放不出昨来。晚楼在这躺着呢哈。这那个楼在这儿。你这韭菜，韭菜炒吃完。搁那啥去？我不吃了。你晚上就炒了，吃。我也不吃。吃吃。好了。哎呀，你吃火辣底儿嘛？好像还有。干包子吧。我不吃了。这个炒羊肉汤。羊肉的汤喝。哎。吃吧。不吃不吃。这个门烫的时候，我跟爷俩烫的。我记得门开在那边，开始那个不是，开始那个门箱是斜的吧？后来又搞了一次吧？是吧？之前门箱是个斜的，然后后来又弄了一次。你准备吃这个好门儿。8个你手机上。斜的。有8个零食。好。吃过拿过来。来，还有那个奶头那个蜂蜜。羊肉加的，这羊肉加的这2斤，这是2斤的，最低2斤装的。你们需要的赶紧啊！现在我说，我等一会儿，1点钟的时候，1点多点到观云县了，已经有差不多是6个粉丝要，然后云县的实验呢，我过去的时候给你们带过去，都是羊肉加的，瞅，你们自己瞅看看，一张啊，1斤是1斤1张啊，1斤1张，这是最低，这是个2斤皮儿，有3斤的，有4斤的。需要那你赶紧啊，给我发个消息啊，一会儿下播的时候全白糖，糖面夏天炒的对，1杯是的，1张，1斤1张，你们自己瞅看看，你们看看，你们就说对不对？他不是在你们这没那个老地儿。这是2斤。他能合作好。
咳嗽吃，人家说人家这个本汤好，对，有些人看的多是的，结晶了，但是这饺子吃完啊，还是那种疼下面的然后可不可能？哦，你看这啊饺。子，你把饺子汤都给它吃了，吃完。这丫头不吃啊？不是不是还有的。空的半袋子。吃这个。